节目一开始，咱先来关心昨昏总统大选上新的消息。第16届总统、副总统的选举，昨昏开票的结果出来啊！民进党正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甲萧美琴以558万6,019票选调，得票率是40.05%。中选会公布总统候选人得票情形，民进党候选人赖清德、萧美琴得到558万6,019票，得票率40.05%。国民党候选人侯友宜、赵少康467万1,021票，得票率33.49%。民进党候选人郭文哲、吴欣盈369万466票，得票率26.46%。总统候选人伫各县市的政治版图，赖萧配伫6都在内14个县市胜出，毋过伫基隆版图当中有力转拿。后康配伫8个县市领先，总统、副总统选举人数是1,954万8,531人，投票率是71.86%。记者综合报道。